南瓜哈、哦，你看南瓜种大概这不止1、2个月哦。这拿来这里种，以前已经种了好几个月了，放在那个保特瓶来栽培的。你看，保特瓶还在。然后遇到雨季哦，它比较不会那个浸泡水。哦，你看。哦，你看，这个就是开花吗？不然怎么长这个样子？这花苞啊，哦，花苞，说要人工授粉嘛。哦，要学会人工授粉，可以用毛笔啊。你看这个有结一粒的那个就是母的了，没有结一粒的就是公的了。它公的上面有花粉，说公的花上面有花粉，用把它摘起来，然后去摩擦那个母的花，原来在母的花才会长那个南瓜出来。哦，好多学问啊，要人工授粉啊，这个学问可以学。哦，你看还可以看高铁，哇，你看还可以看高铁，好棒！有阳泰康有机农业专区。